我带了些思念，你待会儿尝尝。不想这几日和兰花娘子相处下来竟倍感亲切，今日可以和娘子同饮同乐，我心中真是畅快得很。像兰花娘子这样心思纯真没有目的的少之又少，今日可以和娘子一起喝酒，我心里特别开心。我也有好多心里话想与娘子讲，你可千万别嫌我烦啊。不会不会。